你干嘛？等一下，来吧。好，你要念，都可以。你要正常开场。最近你都没有正常开场，不然换你啊。换我。你不正常开场也可以啊。换你不正常开场。想一想，讲什么好？宵夜警告。宵夜警告，好，可以可以啊，可以啊。以下接下来的内容需要警告一下所有不是观众听众，会有宵夜警告，所以请各位不要在深夜没有吃饱不要晚上听。对的状况下听接下来的内容。欢迎收听杂学茶餐厅。我们今天要带给你只有跟美食有关的资讯。好，我是梨子，我是莫内口。所以今天又是美食单元。好，美食单元很好啊。美食单元对，所以今天要介绍什么？介绍有关于香港美食都一定会想到的东西，除了茶餐厅以外。饮茶，没错，就是饮茶。洋茶，饮茶，就是倒在地上的那个出模型的家伙。七龙珠，饮茶，饮茶，洋茶，哎，就是饮茶。啊，广东话就是饮茶，七龙珠。好冷哦。那饮茶 Monaco 有吃过吗？当然呢，台湾呢？台湾的、香港都有吃过。香港也有吃过，那么厉害？嗯，香港有吃过。那先问一下，台湾跟香港有什么差别？台湾跟香港有什么差别？我觉得味道不太一样。味道不太一样。对，就这样。然后气氛差很多。是哦，就是香港茶店的气氛，应该说台湾就没有那种饮茶的文化啦。啊，刚才讲茶餐厅讲错，对不对？对，应该是饮茶啦，对不起。好，各位观众，你要知道饮茶跟茶餐厅是不一样的哦。如果你不知道的话，回去听第一集哦。对啊，第一集哦，第一集有讲啊，这个真的很容易搞错，解就是台湾人真的是很多容易搞错了。很多什么餐厅讲什么跟饮茶有关啊，茶餐厅有关，全部都混在一起。是啊，都是菜单混在一起的，其实是两个系列不同的菜单。不要说菜单了，连店名都混在一起，好不好？哦，真的耶，之类的，真的耶。都一大堆。台湾的店名很多都很奇怪，所以你想要提那个？对，我想要吐槽有一家，提其实离职不讲我也不知道了，其实那家已经好像倒了啦，对，不在，所以可以讲吧，没有差，人家不会告你。不会啦，就是在三重徐汇那边有一家叫做大三巴港式饮茶，对对不对？对大三巴，这为什么大三巴有？它是不是港式饮茶，它好像是大三巴港式茶餐厅，还是香港热炒？是不是？不是香港热炒，是我记得有茶餐厅的三个字。那我这个为什么会让人想要吐槽嘞？那我问你有听过大三巴吗？我以前没听过，对不起。就是我跟你讲，才学书浅，对，就是大三巴其实不是在香港，对，完全跟香港没有关系。就是大三巴其实在澳门，对。然后其实我没有去吃过，对不起，我只有在外面经过，然后有在外面看到里面的内装，它就是用那一种澳门很流行葡国，因为澳门以前是有那个葡萄牙，殖民过，所以他们那边很多那个葡国的那种文化啊、设计啊、建筑也都是。然后它的瓷砖会用那个白色底，然后蓝色那个颜色的图案的瓷砖，这是很澳门就对了。对，澳门对，但是它叫茶餐厅。所以澳门有港式茶餐厅吗？没有。澳门有澳门的。哦，澳门有澳门的，啊，香港是香港的。对，澳门有澳门有名的食物，譬如说葡挞，
就是澳门的啊，然后还有什么猪仔包，猪仔包也是、猪仔包也是澳门。等一下，我真的以为猪仔包猪仔包是菠萝油，冰火菠萝油的名字，就是一样的东西。同一个不是完全不同。我猪仔包替香港人道歉。猪仔包是一个，它为什么叫猪仔包？就是它的形状有点像小只的猪的样子，然后它做法就是剖开一半，然后拿去烤，烤到酥酥脆脆的，上面淋那个涂奶油，然后再淋炼乳，这是猪仔包的做法。哈哈哈。那之前好像在哪里啊？对啊，我去夜市，我有吃过。辅大夜市好像有看过。辅大夜市有，好像有。对啊，专门在卖这个。其实这个是澳门。我一直以为是香港香港也有，应该是说这个东西在澳门比较有名，但是香港也有在卖。还有那个澳门比较有名的东西就是猪仔。那个叫什么猪排包哦？猪排包就是它有那种很好吃，就是很大一块的猪排，然后用猪仔包包起来，就很像挂包。但是你挂包是很像汉堡，对啊，里面包也是肥肉这样。那个面包的部分是蒸的那种包子的感觉。对啦，挂包是包的。是真的啦，对啊，不是假的，不是包的。我知道你想要讲什么。对啊，所以那家餐厅叫做大三巴茶餐厅，那整个都是不对，就很像之前日本就有一家店它店名叫韩国，然后副标题是中华料理，所以是韩国还是中华料理？然后开在日本。然后大家都觉得很混乱，到底是什么东西？对，里面到底卖什么？对啊，然后就是中华料理，然后韩国这样。好，那其实港式饮茶是还蛮有名的啦，它已经发展出自己香港的饮茶文化出来嘛，对不对？那台湾的我有吃过，我觉得对啊，我刚刚意思是说，就是台湾感觉就没有那种饮茶文化带来的气氛，你知道吗？就感觉大家只是来体验一下，大家只是来餐厅普通的吃个饭这样子而已。那先介绍一下饮茶这个东西，不知道是不是大部分台湾人都有吃过饮茶吗？有吧？有吗？大部分台湾人都有吃过香港餐厅，可是他们搞不清楚那些菜是饮茶还是茶餐厅。茶餐厅，对，他们应该有可能是吃茶餐厅，以为跟饮茶一样啊！我真的老实跟你讲，台湾人很多分不清楚，真的。所以你要矫正视听。饮茶是吃点心，就只有点心，不是得炸的哦。不是甜点，不是甜点哦，是点心。港是点心，点心就是一浓一浓用蒸的那种叫点心。那在茶餐厅不会有这种，就是一浓一浓蒸出来，比如说叉烧包这种东西不会。以前饮茶其实不是从香港发明出来的，它是从广州，就是中国内地传到沿海传到香港。然后，但是在香港非常流行，不知道为什么。然后，你知道现在在讲的都是香港的部分哈，先不要提台湾是怎样。现在是讲很道地香港饮茶的过程，好程序，还有程序。对，好，假设我跟你中午就是同事说要去吃饭，中午吃饮茶，中午。就其实香港很多办公司如果附近有那种可以吃饮茶的地方，还蛮多人会中午去吃的，而且那些饮茶的地方也有专门是做给那种中午
办公室去吃饭的一个时段这样子。就是有卖商业午餐这种感觉，也不算啊，反正就是大家都习惯了，反正你就是办公室跑来吃饭的感觉。你下次可以开一集讲我们中午吃什么，什么大家乐啦、便当啦什么的。这好，但是这个跟台湾完全不一样。真的吗？真的，谁知道什么大家乐？但是这个不是迁赌哦。然后好，我们中午吃饮茶去，同事这样子，我们去饮茶，好走。然后不是不是，先等一下。如果你想要吃饮茶，然后附近有饮茶的地方，我们会有一个很特殊的状况，就是如果你公司是贸易公司，通常会有业务嘛，对不对？业务通常都是很晚才进公司。然后常常中午很快就离开，不知道溜到哪里去。然后中午吃完很晚才会再进公司，然后下班前也很早就离开，有这样子的习惯嘛？香港也是。那如果我以前公司有其中有一家公司有做过事，我们一个礼拜会找一天去吃饮茶，然后就会定，比如说礼拜三。礼拜四，大家比较已经是上了一个礼拜的班，很累嘛。礼拜四一起去吃饮茶，好不好？等一下，礼拜四没有一个礼拜。不是、啊、你礼拜五会很开心，因为下班就可以放假。但是礼拜四、礼拜三、礼拜四是最比较痛苦的一个时间。那你礼拜一通常都是很忧郁，吃不下东西啦。不会吃不下东西，会啦，真的吗？那个心情没办法，你就是很忧郁，没办法吃，没有胃口，好不好？最好就是礼拜二、礼拜三、礼拜四其中一天，然后我们通常在礼拜四，最好就是礼拜一、礼拜二、礼拜三、礼拜四都吃饮茶，你会腻死，好不好？然后就会说，我们今天要吃饮茶，然后早上10点就要跟那个业务，你同一个部门，然后跟业务说。好，然后就拿纸就算拿什么纸出来？点心纸啊？什么叫点心纸？就是我们包在馒头下面那一层纸叫点心纸，包子下面那一层那叫包子纸，鸡包纸，好不好？鸡包纸，不是点心纸，那是鸡包纸，你都不懂，真是。好。然后我们业务就会拿出点心纸来，然后就画。什么是点心纸到底？这就很像你去热炒，不是有一张单子，那如果你很赶菜单，那你那张东西都会跟人家拿几张回家。靠北，你们把菜单拿回公司不然呢？然后在公司先画，不然先画，这太专业了吧？会搞我们啊！我们吃饭时间只有1个小时，哪来那么休闲？我以为你们会选择翘班，然后就是慢慢吃这样。没有，我们香港人文化嘛，什么东西都要快上班族就是很硬，很竞争，对不对？好，什么都要快。然后好拿纸，他说问谁要去，然后就报名啊，1个、2个、3个、4个、5个，然后就是通常一桌嘛。了不起就10个啦，10个太多，其实10个很多。我们通常是4、5个人，然后报名，那个业务就说，你们传一传，想要吃什么就勾一勾，然后勾完，他通常我们香港吃饭的时间，通常办公室都是12点半以后。那么晚就没有准点就对了。大部分是1点。有一些是12点半算早台湾都是放饭都是12点，准时。所以我来台湾很不习惯，就是这一点啊，12点就要吃午餐，都还没饿。然后有差那半个小时吗？1个小时。差也就1点啊。1点通常是1点，但是12点半也是有。然后业务就会拿着那个点心纸，大家画好了嘛，然后他就是去你们记得准时赶快来我先去拿位，他都跑了。然后通常是11点不是12点半左右，他就出门就去拿位置，就去排队。
然后通常我们就是一点了，然后冲手刀冲，哪都懂。对，那个是忍者跑，Ninja Run， Sasuke， 怎么又是这个梗？这要跑，然后跑去9楼，你到他跟你说，我在哪里，你就去跑，你就找到他以后，你就发现满桌都已经是点心都来了，都已经来了，对，太快了啦，坐下来就是马上吃，太快了，吃一吃就赶快回去办公室，就是这样子，对吧？香港午餐文化，午餐办公室吃就很像，你这样就很像台湾人中午公司放饭，然后大家去吃热炒的感觉。好像没有人在台湾中午放饭会去吃热炒的，就是一样的感觉，就对了。可是你们就是很专业，我们很专业，先把餐都点好。对啊，太夸张了啦！你还很休闲去拿点心，没有？好，现在大部分是这样子。那好，我现在要正式讲，就是你想要正片才要开始，对，正片现在才要开始。刚刚那个是比较办公室都是那样啦，就是现实与幻想啊，现实是这样子啊。然后好，假设我们是很悠闲，周末去饮茶。那爸爸妈妈一起去，一家人，对不对？然后都去，香港很有名叫什么？美心皇宫。哦，有啊，这个一定有听过。有听过。那个月饼也是嘛？对，美心月饼。然后你就去，通常就是4位你要去拿号码牌，拿号码牌就要排队，抽号码牌，排队等个。周末可能半个小时1个小时啊，要等很久。拿完号码牌，然后我们常常会遇到的状况，我觉得在台湾很少，真的是非常少遇到这样的状况，就是要并桌啊，并桌，饮茶并桌，对，非常多，因为香港地方很小啊。那通常你去饮茶的地方，它的桌子都是圆形的。很少方形，我在台湾吃都是方形的。圆形并桌感觉还好但是我们因为就是桌子是圆形，所以就必须要并桌。那2个人都是要并桌，2个人就是你也不可能2个人给人家做一个圆桌。我在台湾吃都是2个人一桌啊。圆桌武士只有2个人，你就给人家站圆桌。屁人，圆桌武士不是做圆桌。方桌骗我不懂，你们是并桌武士。然后我们常常会遇到，就是说你如果人数不够，坐一桌的话，就要并桌。那还有就是他不一定会给你小桌，他可能是那一种很大的，就是10人。很像你去吃喜宴啊，吃喜酒那种大圆桌，大圆桌，然后就是两个这样子一起坐，对吧？中间不会隔开之类的，不会，反正就是一桌10个人，好像都是一起来吃饭，其实他们是无组，对啊，无组不认识，对。好，现在可能疫情有隔开吧，我不知道。好，我不讲了这个。先连那个很有名的都那个哪一家龙。哪一家倒了？是不是？你是说暂停营业？什么啊？你是说在河上的那一家？对，在河上面的那个房子的那个？不知道他就疫情的时候就说要暂停营业。那家是应该是观光客很爱拍照的一个。对，很好拍啊。叫什么名字啊？忘了。华房啊，对。什么明星华房？对。就是它的那个看板很像我们的 logo， 是哦，杂那点 logo， 就霓虹灯啊，不是？霓虹灯，香港的霓虹灯不都是这样？好，然后好，接下来你有位置了，终于他要喊位置，4位，有这里，1085号，这里，这边4位哈，然后他都给你单子。那什么单子？什么单子？单子就是
香港饮茶这个是小知识哦。香港饮茶不是大部分都是拿那个菜单来勾的，他会给你一张空白的单子，上面写着小点、中点、大点、特点、顶点，什么有的没的。顶点，对，有，还有更多，后面有新的哦。然后那个是什么？就是你看电影啊，什么都有印象嘛，有阿妈会推着车饮茶，里面就放着那个点心，对，叉烧包，对，小笼包什么的，就是新鲜的，对，新鲜的。然后你就要拿着这单子去拿点心，然后阿妈就会帮你盖印章，比如说叉烧包是大点，他会盖一个大点在上面，这样子。那一张单子就是你入座的时候他会给你，然后有一些饮茶哦，他不会带位哦，他不会带你，他会写你就是什么 A 区第几桌，26桌，谁知道什么26桌？写，你就拿着单子就自己去找，自己去找，很大嘛，你就去找 A 在哪一边，就是去找，然后坐下来。然后就会有人来招待你嘛。你们4位嘛，对不对？要喝什么茶？不知道哈。饮茶嘛，重点当然是要喝茶嘛。喝茶通常香港人都会选普洱、铁观音、香片，还有寿眉。哈，这是什么东西？它好像是就是其中一种不是那是什么寿眉哦，眉毛的眉，对，哪个寿？寿命的寿，寿命的寿眉，对。什么茶？好像是绿茶绿茶系的就对了，就是跟相片比较接近的。然后就选你就选一种要什么喝什么茶？寿眉，好，然后还有一点，通常因为它茶是要算钱的，通常茶资，对，茶资，通常你点完那个茶以后，你都会通常会跟他要，再来一壶滚水，就是里面没有滚开水，开水就是白开水，是没有茶叶的。然后接下来重点，又来一个重点了，小撇步，在香港吃饮茶一定要做的事情。这个我知道，我当初还蛮震惊的。不会，你讲这个，当初看到我还蛮震惊的。我在干嘛？现在已经是连设备都给你了。What are you doing 那种感觉？你坐下来点完茶了然后他茶就来了。然后通常他会拿茶来的时候给你一个盘子，一个比较深的碗，比较大的碗。然后你们台湾人应该看就不知道是干嘛，对不对？绝对不知道。干嘛给我一个碗？就是有一壶是茶喝的茶，一壶是滚开水，还有一个很大的盘子比较深的。对，对。然后接下来大家可以猜猜看到底要干嘛？重要。然后我就会开始收集大家的东西。筷子赶快拿来。筷子干嘛拿来？拿筷子干嘛？还有碗，什么杯子，全部都拿来。筷子、碗、汤匙、杯子，对，什么都拿来。盘子不用。盘子不用。然后全部都丢进去那个比较深的碗里面。然后就开始淋咯，淋热水，淋热水，用热水淋咯。那干嘛？对不对？要洗。香港人就是去饮茶，就是要洗餐具，所有餐具都要洗过，他们才安心。那为什么会有这一个事情呢？这个可以解释一下，因为有一段时间在香港有新闻报道，就是说，因为很多餐厅的那个洗碗都用很多漂白水，那就说吃漂白水到身体会什么影响到小朋友怎样反正就是对身体不好，对，反正就是对身体不好。然后他们就说应该要就是它洗不干净，应该要用水再过一次。所以他们就开始了这一个文化，
然后延续到现在都还是这样子，所以很久以前吗？很久了，我小时候发生的事情。然后所以以前都不会给你一个大盘子，好不好？大家就只是拿碗，然后把杯子放在碗里面，用汤匙架起来，然后再淋那个热水，在碗里面转那个杯子。你们这个很厉害，你有看过我玩吗？我看过你有看过我玩？你这样形容，大家其实是想不出来怎样。它是很厉害，是大家想象就是我们吃热炒那种小碗，然后呢，把喝茶的杯子呢放到里面，是横着放碗，然后杯子卡在里面，再拿汤匙把它卡住那个喝茶的杯子，然后再转。然后边淋热水，对，边转，很厉害，这样子就洗得很干净。这个真是无法想象，我觉得你们真的很厉害。我不知道到底谁发明这个，不是亲眼看过，我还不知道这是超强。而且还有那种没有给你那种很大的碗的话，你们就是会，譬如说筷子立起来，然后淋热水啦，对啊，淋热水。如果没有给你热水，就拿茶来淋，对，热茶。有一些人会觉得用茶淋比较干净。因为好，为什么有这样的概念？用什么茶淋比较干净？乌龙吗？因为有人会觉得喝茶不是解油腻吗？那你用茶去淋那个油洗不干净，不能比较干净。后来我想一想，好智障啊！这个想法没有什么逻辑。要拿个美招绿茶还是什么苦瓜茶？比较可以去油腻。对，美招健康。不行，那要热哦，你要煮滚。哦，把美招煮滚了以后淋上去，油切绿茶。那这样子是不是我们喝热的美招会比较可以减肥？对不对？你要烫的才有用，对，太烫的啦，会烫伤食道。太好笑了。所以这个是香港，就是你看的是香港人还是不是香港人，就知道他。就是我猜应该是坐下来没有洗碗，就是新来的。应该是90%的香港人都会这样子做。我看每个人都这么做，认真。就是你去香港饮茶，你就看到每个人都在洗。应该是说我没有怀疑过这样子的行为，所以我根本没有注意到底是有没有人没有洗。就每一个人都会洗啊。可是你们不会想过，就是这样会让餐厅觉得说，反正你们都会洗啊，那我也不用那么干净啦。对啊，就互双啊。然后你们就是恶性循环啊，就互双监视的状态。反正你会洗，我不用洗那么干净。然后有啦，反正我都会洗的。有啦，我跟你说，有哪一些地方不会洗？非常高级的饮茶。那个茶汁一个人都要40块港币的那一种，那没有舍不得拿来洗就对了。不是，等一下茶汁40块港币，40块港币一个人呢？40块港币，大家有没有概念？40块港币等于台币160吧？150，对，150、160左右。哇，一坐下来就可以买2个便当呢。台湾的，对啊，对，买2个便当呢，喝个茶而已咯，茶汁。40块，那你就相信它那40块的价值吧，你就相信它很干净啊，所以你就不会洗了，对吧？这样有道理啊。这样想也是正常的，对吧？然后洗餐具这个应该是对台湾人很震撼，这个真的是很震撼，不知道没有亲眼看过的。你知道，其实我来台湾以后，我也会想要洗啊，只是好像有点怪怪的。没得洗啊，就来洗。我们不会啊，你就。大家顶多拿卫生纸擦一擦。那我问你，以前我们都还没有开始给你那个大碗的时候，我们不也是要洗一样？那洗完那个东西怎么办？你就去找他们，不是都会冲茶，泡那个茶的地方一定会有倒东西的地方啊，你就拿那个洗完的茶拿去倒就好了。Oh my god！ 就是那样啊。总之，这个都是香港人的习惯。对啊，我曾经在新据点，台湾的新据点吃，就是先吃后唱嘛，我就吃港点。我就看到隔壁有人在洗餐具，然后是对，然后是香港人讲香港广东话，然后就在洗餐具，很厉害。他们拿那个热水，他们有那个泡那个茶的热水，然后就在那边洗。我说
哇，对啊，既然在台湾有看到，就很厉害，厉害呀。我会觉得这个洗餐具的文化是从饮茶开始延伸。其实我们去茶餐厅也会这样做，去其他的餐厅可以允许的话都会这样子做。你看很多人都会这样做。譬如说你去茶餐厅，它不是都是一个什么塑胶的杯子，对，然后会装一杯水给你嘛。对，我们通常不会喝的一杯水，对，不懂都拿来喝。我们没有人要新来的就把它喝掉。我会喝那杯水，就是把什么它餐具不是放在旁边嘛，你就把筷子啊、叉子啊、汤匙啊，全部都塞进去，然后就泡，然后就是用来洗餐具。对，不懂了就拿一坐下就把它喝掉。哇，有热水真好，还是可以喝啦。我妈还是会喝啊，所以都会你知道要怎么判别哪一个是有洗过餐具，洗过餐具又不能喝，对不对？我们再拿一个汤匙放在里面，就是表示那一个不能喝，是拿来洗的，对，不要把它喝掉，不要喝掉。所以大家下次去跟香港人去吃港式饮茶的时候，记得就是不要动手，不要动太快，先看一下人家怎么做，学一下好不好？这样子。茶餐厅也会耶，所以茶餐厅能洗，你们还是会洗的。总之，对，总之都会洗，这真的很厉害，很厉害哦 ，unique， 很独特，很独特的一个文化。那餐具洗完了，你讲那么久了还没都没开始吃还说什么深夜饮食饮食警告都没有食物人家说我裤子都脱了，给我听这个，搞那么久。好，我要推荐啊，如果你们真的去香港去饮茶，你要点茶的时候，我推有一个茶，你们可以试看看，就是菊普，就是菊花茶加普洱茶。对，因为一般普洱茶，我觉得不是这么多人会能接受，它非常非常浓，因为它是黑茶，就是比较是生培的。对，所以它的味道是非常非常浓。我就没有很爱普洱茶。其实我觉得好喝的普洱会很好喝，但是茶楼给你的那种能好喝到哪里？你就要认明鼻子尖尖的，胡子翘翘的。那是普洱，不是普洱啊！还拿个钓竿，不是普洱，不是普洱，普洱。哎，操他妈的！身为一个台湾人，竟然记错，实在被香港人纠正。对，那是普洱先生呢。那是普洱，他不是卖普洱茶的哦。问你啊，我没喝过哎。他是卖什么啊？什么水吧？我怎么记得他有普洱？干乱讲。好了，我已经没有对这饮料没有，上次喝不知道什么时候了。对，你有喝过？小时候有吧？记忆薄弱。好了，不要再讲。鼻子尖尖的。菊普就是菊花茶跟普洱茶混在一起。香港去饮茶都还蛮流行说两种茶混在一起，然后再泡的。就是饮茶的地方，店员都知道，这是什么，他会帮你弄这样子。这芭乐混柳橙果汁哦。小时候办桌的时候都这样玩。什么普洱混香片之类的，都是一定要普洱混嘛，不能因为普洱就太浓嘛。对了，如果你用香片混乌龙，好像混不出什么。对啊，就是感觉味道都差不多，好不好？混什么？有道理。对啊。然后好，下一个重点，这一个应该也是台湾人不知道的。你餐具洗好了齁，大家的餐具都归位了。好。然后你就拿起茶壶，想要帮大家倒茶。这个时候就要停。为什么？你知道香港人被就是接受别人帮自己倒茶，会要用什么方式去道谢？这个知道哦。我知道，用跪的，跪下。对，我知道，我有看过。这个是真的是，台湾应该也没有在用。台湾有真的吗？我看过有人有，你们是只是手势跟你们不一样。
就是常常有一些饭局，就跟一些比较长官的在吃饭的时候，你帮他倒茶倒酒的时候，他手会就是会有一些暗号，比如他会敲敲桌子啦，或者是怎么样，就是这样说哦，这样就够了，这样够了。但是我觉得这个应该跟我们的应该是不一样，是完全含义是不一样的。对，你可以讲讲看你们的。好，先讲实际是怎么做。通常是举起2根手指，食指跟中指，然后曲起来。曲起来。对，好像爸爸妈妈敲小孩子头，敲下去那种。怎么那么笨？敲他的头壳。对，你小时候被爸妈敲头壳，就是那个姿势，然后嘞，2根手指，然后呢，就是朝桌上用，这怎么讲啊？敲敲。对，抠。对啊，就不是掌心朝上，是掌心朝下的这样子敲。就对，敲就是敲一下桌子这样，就敲2下这样子，就代表感谢对方帮你倒茶的意思。那由来呢？由来呢，这个就是清朝，这怎么念啊？乾隆啊，乾隆皇微服出巡。微服出巡的时候，你当然是不能。你旁边一定会有很多小弟跟着你，就是水户黄门旁边跟很多，然后小弟你是小弟，然后小弟好，然后大哥喝茶，你不能叫我大哥啊，对不起，应该是有一个称号，渣，有一个名字，你要叫王上，不能叫王上，对不对？有一个名字是叫他小秦啊，打雷还是小农打雷样，秦农。然后乾隆，就在跟他的小弟们出巡的时候就很累嘛，就去吃饭，就是客栈，就吃饭。然后在里面坐下来的时候，乾隆就拿起水壶，就帮他的小弟倒茶。哎呀，万万不可啊！糟糕，要跪了，好不好？这膝盖一软就准备要跪了。对，吓到那个小弟不行哦。然后后来乾隆就说：“不行啊，我们现在在微服出巡，不能跪呀，不能跪。对呀，那怎么办？那皇上怎么办？我要人头落地了吗？对啊，我人头落地。你再这样子，我受不了了。不能跪，我就磕头吧。对啊，我这磕头不行。乾隆说不行，这样子我们不就会露馅，会把嘞，行迹败露这样。败露了。然后他们就想出一个方式，那为什么2根手指要曲起来敲那个桌子，就很像人跪下来，就是对方跪下来跪拜的那个姿势很像。所以他们以后微服出巡的时候，如果王上就是受到王上的恩的时候，你想要表达那个感恩之心，就用这样子的姿势去代替真正的跪下。就是2只手指就是代替膝盖，然后往桌子上这样咚咚，对，2下，对，懂了。香港人都会这样子。有看过都这样子。你帮他倒茶，帮他夹东西啊，他就跪你，对啊。所以这时候就爽，对呀。对，这个就是香港人。其他地方也没有这样子，好像倒酒也不会吧？好像只有饮茶会这样子。是哦，好像是吧？好像没有看过其他地方有这样子用过。好，然后接下来到底可以吃没？可以了，准备了。你茶倒好了，就喝口茶，然后就找点心咯。你问为什么点心要用找的？不是他会上菜吗？对不对？不是，点心是什么叫找点心？好，你们看港剧、港片有没有看过饮茶？他会推车出来，所以意思是说，他推出来的点心是不是固定的？就是你想要吃的，他不一定会在。你说你想要吃什么？现在叉烧包。哪一国啊？你每一次都要讲这个叉烧包。叉烧包，那你就坐在位置，然后那个
酒楼这么大，你怎么去找那个叉烧包？不是坐在那边等他来吗？你可以坐在那边等他来啊，但是你都问我了，搞那么久都还不能吃，那怎么办？你要去找啊，那你就只能主动出击，然后你就去咯，去找，就绕那个酒楼，你会看到以前呢、现在好像比较不会这样子，因为现在的形式已经改掉，就不会说有推车。现在要找有推车的很难啊，就是像电影里面就是有推车的餐厅是非常少的，已经非常少，剩下很少，就跟日本的压缩机一样，不要再帮他们卖广告啦，烦死了，非常的稀少，烦死。然后如果你要找叉烧包，那你找到了怎么办？你跟阿姨说，阿姨我要一笼叉烧包，那阿姨就会跟你说，啊单子呢？没拿单子，再跑回去，就跑回去了，就没了，车子就跑掉了，这就走了。而且搞不好叉烧包都被人家拿光。等一下，我还没上车，先别走。你说出去找车子那个点心车的时候，一定要记得拿那个点心卡，不然的话人家不让你拿。听成拿点心卡，点心卡没错啊，甜心卡，甜心卡不是麦当劳啊，那是麦当劳。然后你拿着单子点心卡就去找找到叉烧包，那他要一笼，他会帮你盖盖子，盖印章，盖在上面，你就拿一笼回来，终于可以吃了。就是这样子。谢谢，好辛苦、辛苦你了。所以这个是主动去拦叫就对了。对，就是你要那通常你第一轮都会主动去拿很多回来，然后你一边吃的时候他会推嘛，那个车子会过来嘛，等过你旁边的时候再拦。他说我要你蒸一下啊。叉烧包，叉烧包，有没有叉烧包？烧麦，烧麦，快！虾饺，你要什么？要虾饺、叉烧包、烧麦都要。叉烧包，好，给你哈，然后盖印卡给我，就盖印，然后拜拜，就拿完了。叉烧包，就走掉了，越走越远。你这很像什么，你知道吗？台湾那个巷口都会喊烧肉粽，然后远远的就来了，烧酒雷，然后就声音越来越小了，然后就肉粽就走掉，这样就走了，就是这样子啊！你们远远就听到那个阿桑就是在那边喊呐、然后你就知道他的车子在卖什么，然后。因为所以车子有不同的，不是都走一种，很多台耶。然后车子也可以介绍一下啊，它车子有几种啦，一种是最普通的，它下面是蒸汽，它会有好像是瓦斯吧，应该是瓦斯，然后就是有那个蒸汽，煮那个热水，然后有蒸汽这样。对，那它的里面的点心就会热的，就是。不然你慢慢推一整场，就车子下面是有烧热水，对，然后蒸汽，然后上面就是一个洞，然后就把蒸笼放在上面，一个一个这样子，就叠起来，可以理解。小笼包，你们去永和豆浆小笼包有这样子，对啊。然后这是这一种就是用蒸笼装的点心，就会用这一种车子推。那还有其他的，有冷盘嘛，对不对？冷盘，比如说有甜点，芒果布丁，甜点的车也有果冻，哇，豆花，有的没的，就是甜点的。那它会有那种透明玻璃整个，就是你看得很清楚，它里面是放什么东西的，就跟用蒸笼装的又不太一样。所以它是一个玻璃的，里面放很多盘。对，它也不一定是甜点啦，它总之是不需要用蒸的。都会放在那里。那还有一种那个很厉害，那个应该也是瓦斯，它有煎盘在车子上面，煎台就对了。对，然后它是通常那一种是煎肠粉，
煎肠粉的车子因为我们肠粉是有分蒸的跟用蒸的跟用煎的，我知道你想要挑我毛病，我什么都没说，好烦。看到他的眼神就是想要准备要插入，我明明 I'm ready， 我明明什么都没讲，想要吐槽，我才不会说什么真的假的嘞。那用煎的肠粉，它是现场煎给你，你点了，他说马上煎给你，然后还有它煎盘，还有做那种煎萝卜糕。哇，很厉害耶！那个车子也是现场煎，然后你就拿着单子站在他旁边，车子旁边，然后嘞，他就煎给你，等啊，等他煎好啊。如果前面很多人，你就要么你放弃，要么要排。那要厨房干嘛？就全部车子就好了。厨房里面要包啊，包点心啊。是的，对不起，对不起。你以为点心是就是包装拆开，然后放上去蒸啊？解冻，有解冻。看。然后还有这个我很推荐，如果再去香港一定要试看看，就是煎酿三宝啊，煎酿三宝，对，它是通常是有豆腐皮或是青椒，然后茄子，然后怎么做？它就是挖空里面的洞，然后就会让那个鱼板。把鱼板塞进去。鱼板嘛，好像也不是鱼板，肉绞肉，鱼丸的绞肉的东西就塞进去，然后就用煎的，很好吃。那个真的是煎酿三宝，我有吃过，很好吃。对啊，我第一次在香港吃到这个东西，没听过，以前没听过，可是吃了以后就哇厉害，而且它最特别的是它的酱油。酱油是特殊的，酱油是很特殊，超级好吃。它是有一点点甜甜的酱油，咸咸甜甜的酱油，然后会淋上去。可是煎酿三宝是不是大家都是我家巷口楼下最好吃这种？我不知道我家楼下是很好吃。你看出来？对，我家楼下很好吃，没错了，就是那一种，没办法。大概车子应该就是这样子啦。煎酿三宝，大家如果有去香港，我觉得大家可以找一下。他刚有讲是有几种嘛，蔬菜、茄子、青椒，还有什么？那个有点像黑轮的那种豆腐什么的。对啊，它有很多种，对，很多种。可它会随机给你几种。对啊。那你可以跟他说我不要青椒也可以啊，就全部都给你其他。可是我觉得都很好吃就是你不喜欢吃青椒，因为它青椒会做到那个青椒不会有那个蔬菜的味道这么重，就是没有那么令人不喜欢的味道，对。对。然后里面有包一些绞肉，是鱼吧？对不对？都是鱼。对，然后再淋那个甜酱油。对，真的是它酱油其实不会很咸，也不会，但是它的味道是淡淡的，不会说很重。如果大家去香港，一定要找找看，这个真的很好吃。其实我跟你说，它那个煎肠粉也是淋这个酱油，同一个一样。对啊。然后还有煎肠粉一定要沾。甜酱跟麻酱，麻是芝麻啊，麻酱，还有甜酱不是台中那一种，不是台中那一种。等下台中人就来赞你，来呀，来赞啦，怕你哦。我好像在台湾没有吃过那一种甜酱，那个甜酱很像你们去买那个，路边那种烧鹅，烧鸭、烤鸭，它不会有那个黑黑的片面酱还是什么？那个叫什么酱啊？我不知道。我知道。你这样讲，大家就有印象，就是他会给你一包，很像黑黑的不是黑黑，就是它是深色，就是深咖啡色，然后有芝麻的香味。它不是完全是跟这个一模一样，但是很像。甜面酱。是哦，是吗？我不知道，我就是说不知道。好，反正就是香港特别的啦。
点那个酱很好吃。好，然后等一下，你今天是要讲干嘛？介绍饮茶，就是用餐的过程。对啊。然后还是说吃的也要一起介绍？也会一起介绍啊？好，要吗？我以为你要做2集了，没关系，都可以看你。会太长吗？现在多久了？等一下，你是要剪掉这个部分？不剪没差、啊，都可以啊。现在多久？嘛也差不多了，看你。其实你想要继续让大家宵夜？我不知道点心是可以拉多久会很快也可以，很慢也可以啊。你不要一开始就把这讲完。其实差不多了，饮茶你就开始吃嘛，然后接下来就结束了。谢谢你哦，谢谢你，吃完记得要结账。然后你就是要，那香港的饮茶就是要拿那个点心卡去结账，然后他就会算，很像你去吃库拉寿司。会帮你算，吃寿司他会帮你算你什么盘什么盘，对，什么大点、特点、小点，对，就是这样子。然后通常还有一个很有趣的地方就是饮茶常常会做一件事情，譬如说他可能你不是中午啦，可能是下午你去吃，可能吃很晚了，2点、1点、2点、3点都还不走，可能你已经不是在吃，只是在喝茶、在聊天这样子。然后他会计可能要结账，就要换班之类的，然后他店员就会跑来，就拿着你的单子，就说不好意思，我们就先帮你结个账啦，这样子。然后你就给他单子，他说拿去算嘛，然后算一算就回来跟你说，要1000块这样子，那你就给他不是，通常1200好了，你就给他2000块这样子，好不好？那正常回来是不是应该找800块就好？对，很正常对，你给他2000，他回来他是找你800啦。你1200，然后给2000，对，然后找你800，对，然后800应该给你1张500，然后3张100，很正常。对，不是，他不是，他会找你全部给你1块钱，他可能这也太累了吧。有点逻辑好不好？1块钱是干嘛？不然你接下来要讲什么？我不知道。因为他希望你给他小费，所以他会把所有的那些零钱都找开，就算是800块，他也不会找你，就是我知道意思了。纸钞，他会可能会1张500，然后1张100，然后就50、10之类这样子，就找给你，很贴心的帮你找零。然后他希望你去给他小费这样子，然后但是我是很机车的人，所以我就全部都倒钱包里面，还我这样子，对，全部都是我的，我全都要。那这个是饮茶通常都会这样子做，不知道为什么他们就不会就很难看的，其实就希望你去给他小费。这样，所以你不讲，可能很多人不知道，香港是有在给小费的。有，对不对？有，但是不是强制，就不像美国那一种是你不给小费是不行的那种程度，因为店员是靠小费为生，是没有底薪。反正就是跟美国一样，你去那种速食店、麦当劳什么，那当然不用嘛。对，那种就不用。但是香港是还蛮多小费的文化的，就可能你多给1块2块，它也好啊。当然了。那有时候那些店员就自己就拿了，对啊，拿了，就是这样子。那我也觉得小费其实给店员也比较好啊，因为是他服务你啊，总比台湾就是服务费报在老板那边好。对啊，都拿着老板吞，这样子很不好啊。就是小插曲。好，懂了。吃开心，吃完了耶。如果你吃的要下次介绍还是？讲一讲看要不要剪吧。好。看讲多久。好。